原来他们还不会恐惧性感，也还没破解如何失去火来。不过大脑所产生的悲哀，好像能让愉快更痛快。保持最佳的气候是有多难，这里显然还会有四季变换，但所谓雪花比记载更好看。我一定要尽快调查明白，这落后星球美丽何在？好想选队长，勇敢的不再离开。哎呀，我们越进化到完美状态，为何还会迷恋平凡？难道生命没缺陷，反而是一种缺憾？因为就觉得既然做了一个这样的那么辛苦的音乐作品，那介绍给大家的时候就是要自信一点，然后有信心一点，这样。是不是有国外网友还以为你是飞轮海的成员？对啊，之前。然后，他好像是真的搞不太清楚。然后我也觉得像他这样子的误解，就是非常不错的误解。就是他看那个勉强幸福的 MV 啊，对，可能因为我是吴尊。真想当吴尊是不是？也没有啊，但他们常叫我像吴尊啊，有吗？你比较帅，吴尊比较帅。其实吴尊比较帅啊，对啊，他真的是帅哥啊。我是外星人，这样可以吗？因为从小就听很多摇滚乐，然后很多摇滚乐发源地就是英国嘛，所以一直都觉得好像是一个很想要去看看，然后见见世面的地方。然后没想到因为这个歌手身份可以去表演，所以会很珍惜这个机会。英国场我们要再想一下，应该是不会请哈利波特，对吧？因为他不是歌手嘛，他是魔法师，所以我们要想一些其他的人选。英文呢，就是普通啊，就是还 OK 啊。以前考试分数很高。那要怎么跟台下的粉丝互动？Hello。OK。到时候就会啦，会。自我介绍换。自我介绍啊。My name's Yoga Lin. Nice to meet you. How are you today? 我现在在装英文很烂，就是英文真的没有那么烂。我只是现在突然紧张，不然你跟我用英文讲。因为大小说家其实就是期许我们可以，自己是一个更会用音乐在里面创造新世界的人，然后也更加会说故事。那指的就是做音乐跟唱歌嘛。那我觉得这张专辑音乐里面的质感啊，我觉得都是超越以往的。那所以，我们已经做出一个很好的作品，那就等有缘人然后来欣赏我们的音乐。但是也是希望大家可以给林宥嘉一个机会，然后从这张专辑开始认识林宥嘉。第一次拍那种师生的戏嘛，当然他的重点不是要看身材啦，但是因为其实，在看那支 MV 的时候感触很多啊，因为觉得自己好像有突破到一个瓶颈，然后自己的音乐有进展到一个水平了，所以就一方面很开心，然后一方面也觉得百感交集，觉得自己一直都很努力，然后身边很多伙伴都很尽心尽力在帮我做很多事情，就很谢谢大家。其实到日本拍 MV 是第一次啊，然后青井泽是一个很美丽的地方，然后还有很多古迹，然后很多就好像我们想要的那个挪威的森林那样子的那个时代的一些场景，然后希望有机会可以带大家去日本玩，当一下观光大使。谢谢。